上，一间一间都是发展高雄市医疗观光平台的合作医院。随着观光医疗的脚步，我们共同写下了新的诗篇。高雄市长韩国瑜上任后力拼观光，喊出口号豁出去人进来，高雄发大财，更将2019年定为高雄医疗观光元年。高雄的一个强项就是我们的医疗的一个强项，希望能够结合这个观光产业的一个推展，让它的一个价值把它提升。我们在3月8号就开始启动所谓医疗观光元年的一个开动，那我们也建置了一个医疗观光网页的一个平台。高雄市政府不仅号召全市医学中心共同成立医疗观光平台工作小组，平台运作8个月，医院数从原本的5家扩增到9家，透过平台到医院接受健检、医美及门诊服务的外籍观光客更是成长8%。后续我们整体上来讲，我们也期望能够把我们这个台湾的一个医疗的强项，把我们高雄的医疗强项再继续透过各个观光旅宿业者的一个结合，设计一些套餐，能够带动我们高雄的一个观光产业的一个发展。高雄医疗观光从一刚开始不被看好，到现在已经做出成绩，未来更要吸引更多医疗机构加入，让高雄的观光跟医疗资源1+1大于2。欢迎新闻林威凯、李佳瑜高雄报道。